我们来关注到的是澳洲前总理陆克文，他在远见高峰会以视讯的方式发表了相关谈话。为了地区的稳定还有经济的繁荣，他呼吁总统蔡英文跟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要找到新的途径展开政治的对话。他不认为九二共识是双方没有办法沟通的障碍，而且他也建议中美在建立可管控的战略竞争的框架之下，在2030年之前，台海如果没有发生军事危机冲突或者是破坏性强大的网络攻击，就代表是管控成功了。不过前国安会的秘书长苏琪表示，总统蔡英文把台湾在美中台三方的关系当中的角色切割成了阴阳脸，因为他认为对于台湾内外对台湾角色的解读这是完全不同的，是造成美中关系紧张的部分原因，而且也让台湾陷入了战略绝境。前总统马英九也批评民进党的抗中保台政策应该要来好好检讨一下。不过我们持续来看的是中共二十大闭幕之后，对于中共基建屡屡的是逾越了海峡中线，国安会秘书长顾立雄他就强调说，军方会透过战备征询的方式维持海峡中线的存在，而且强调我方已经着手建构了不对称的战力，会利用小型机动致命而且存活率高的武器，在承受第一级的情况之下，仍然有足够的反制力来去削弱中国大陆的侵台能力。不过我们来关心到国际的焦点，美国国务卿布林肯26号在一场活动上面指出，他认为中国大陆已经决定不再接受台湾局势的现况，而且开始加强对台湾施压，包括坚持使用武力等可能性。布林肯先前就示警北京当局希望大幅度的加快夺取台湾的时间表，也警告习近平正在带领大陆走向更激进的方式。这是最新讯息提供给您。我们还要来关注到的是美国总统拜登24号在华府出席庆祝印度排灯节的活动，拜登一上台就先祝贺苏纳克当选成为首位印度裔的英国首相，写下历史。然而不知道是不是新首相的名字太过陌生，让拜登再度的口误出包了。我们来听听看他是怎么念的。We've got news. The Rashid Sunak is now the Prime Minister. Rishi Sunak has promised an end to the political chaos and turmoil, which has become a recent hallmark of the Conservative government.拜登明显讲错了，讲成里希·苏纳克的姓氏还有名字的发音，即便白宫提供的逐字稿上面有正确的拼法，但是拜登是口误出包。而英国各界也关注到了这件事情，英国的演员马斯登他就在发文上面说，到底谁是拜登你念的这个名字啊？那英国的新闻记者也呼吁拜登，未来两个人通话的时候你不要再出包了。路透民调显示，在美国即将在两个礼拜后展开的其中选举里面，只有39%的美国人认同拜登的执政表现，而他的支持率比前一周跌了1个百分点，接近他入主白宫以来的最低支持率，只有36%。来科普一下哦，这个水神呢，跟病毒细菌作用之后呢，会还原成水哦，不会感染，也不会影响到你的皮肤，所以小朋友、孕妇也适用。万万水神呢，不伤人体，适合长时间、多频率的使用。如果不够用的话呢，可以干脆把这个生成机买回家自己来使用。